配着洞爷湖的美景，吃着丰盛的早餐，真是人生的一大享受。牛肉配温泉蛋，第二波。红卤蛋给你拌要不要？pasta。乃之峰饭店，它的温泉真的还不错，有冷的，有热的，还有露天的无边际温泉池。哦，如果今天能见度高一点的话，可以直接从这边看到羊蹄山。昨天下午到昨天晚上，到今天早上，我们这样子逛，其实没什么观光客，感觉还蛮冷清的。那里面饭店里面都是人，大家都在饭店里面晃。为什么外面这些店家可能也没什么店好逛啊？所以疫情的关系还是有差的，有的店倒了都倒了。冷冷清清拢无人。下去没有了吗？还有吗？下去，那整个都是啊，只是比较精华就是这附近啊。我们下去看看吧，好不好？下去湖畔看看好不好？可以拍摄吗？可以拍摄吗？没有写不行哈。熊熊吃鱼这个3300，榻榻米。真的是爱奴族。大熊熊，好，要这买。好，这边背包，大开杀戒，我卖1包。又买了1万多块，真会买。剩我们的小白停在这里，其他的车都开走了。我们的欧米亚给。出发，我们前往下个目的地。这是昭和前山哦，有一颗黄色的大石头。我们要搭缆车上山喽！缆车这样子上去那里。哦，那里有雪呢。
哦，那边就是熊牧场啊，熊牧场在那里啊，那个缆车应该是在这里。哦，缆车在这儿，有珠山缆车。15分钟一班。Thank you. 啊，对呀，你对。哦。缆車係。弄到這邊。本日は釜山ロープウェイをご利用いただき誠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このロープウェイは釜山山頂駅までの1370メートルをおよそ6分間で結んでいます。途中揺れる場合もございますのでお気をつけください。The area surrounding Mount Fuji has many hot springs. At the foot of the volcano is the Lake Toya Hot Spring Resort, one of Japan's most popular. 往復1時間40分ほどのコースとなっています。If you proceed 来到有珠山喽。反而山上比较不能对不对？哇哦！哦，昭和新山，然后这边是洞爷湖，等等，就长这样子。昭和新山，洞爷湖，然后远远的那个就是羊蹄山。漂亮哦！3月25还要拍一下。真的，早餐吃完了，下一餐就是晚餐了。午餐得着人过，太霸了。有珠山，哇，这里的雪还蛮厚的呢，好漂亮哦，白白的，好干净的雪。啊！就敢会忝。真忝。啊，你后边敢搁要来？买来食要去别位。嘛是要佚佗就对啊。搁忝嘛是爱佚佗对无？哦，风景水呢。那个是昭和新山。那个是有珠山，左前方那个啊，火山口在哪？应该在这哦。大有珠，所以那个是大有珠，有珠新山在那里，小有珠，火山口，这整个就是火山口了。1957年には国の特別天然記念物に指定されました。Mount Showa Shinzan is a volcano created from an earthquake-related eruption in 1943. Magma from under the original fielded area rose and solidified, growing to a height of 400 meters in only 2 years. 昭和新山熊牧场。
买一只这个给阿姨好不好？他说他娃娃太多了。哦，那不要好了。我们要上高速公路了，伊达交流道。这高速公路太夸张了，它只有单线道哎，然后就是路肩了。お入れください。通行券の方向をご確認の上、もう一度お入れください。向左转。好多人啊！怎么那么多人啊？大家都在排 check in。好多人，好多人。If we have a question, please go to section 8. Finish this. Thank you. 他拿护照就知道了。OK， Thank you. 嗯，哦，直接那个。是蛮小间啊。哦，武警是长这样子啦，没关系啊。OK， 没问题。反正晚上就是睡觉而已啦。好啦，一张大床。没有，这小床。然后扁扫，好，扁扫可以棒菜就好了。好，有免治马桶，然后啊，一般般。第一龙本馆，现在又不冷了，刚刚好冷哦。去过去。要拍什么？那有个神社，你要爬楼梯上去吗？哦。地热注意，地热在哪里？在这里。啊？天满在播昏冒烟。不是他写地热注意啊，我在录啊。哇哦！5時は見る。那里就是第一龙本馆的大浴场。这个不是许愿池，这个是铁拳池，是不是？이것도 콜라폰께는 이제 파이프 무드가 다 그거를 행기네. 这边好几条颜色的路线，来，东骑通行指，就是现在冬天还不能走。间歇泉，就从下面这边喷啊。喷50分钟，然后高度喷8公尺，温度80度。我觉得这应该不是天然的，人工3个小时让它自己喷。这支对职业发展有效，懵嘞。这个孩子，哦，这先给我买。
谁敢买？我买回来。啊，这个家庭美满啊，这家庭美满好。那里先家庭美满，学业成就好。林书田、林书宇，爸爸帮你摸学业成就。头脑。哦，那里要表演的是不是？那个阎罗王啊。这里的温泉街就比较有东西了吧？这么早要装？啊，你买比较没得啊。哇，咱家有，嘿，奇怪，哦，这边逛吗？快速通关，好不好？好像都差不多哎。好了，大黑屋听说要逛一下。有啊，有钱啊，1500而已。好大只的雄狮鱼哦！这是狐狸皮吗？这间感觉比较有特色一点。哦。铁器。登别温泉街。登别牛，3960-185。这一期东南旅行社，东南旅行社的游览车哎，在日本哎，太妙了吧！哦，还是东南旅行社日本也有。哦，这两个足天成的，你看。够练的啦。我们去换实力吧，然后来，哦，可以拍了。哦，进来之后瞬间温暖了起来。哇，好多人哦！哎，没有很满啊，我以为很多人呢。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对，再多一点，再多一点。好。怎样吗？好。啊，鲑鱼卵是放在这里的啦。对啦，这样就，那我把它摆这里。好了。我也要点。过来。太多了。没关系，太多再给我就好。这样好不好？各2只，先吃，吃不够再说。
加2种一人一个好不好？我觉得我们策略要这样子才对，不要随郎加随郎的，结果都吃不完。哦，这个沙泥，哦，那大温呢？等一下好了。はい、Thank you。哦，这个今天这个晚上很澎湃呢，怎么那么澎湃？这个柚香对不对？而且不会很甜，很好吃啊。はい。哎，长大了。好大哦，2大区耶。这边是女汤，这边是男汤，给你不同的东西。那里有虾子哎，炸虾，小只的。这个是玉李玉，红好吗？这个吗？不太一样哎。鱿鱼、咖喱饭、豆腐、汤混。现在日本时间早上9点15分，我们准备要来退房。3月26日早上9点半，现在4度，山头那边的雪都融了。岔路处继续靠左。Please take a ticket. 通行券をお取りください。东登别，我又讲错了。为什么要看那么多天车要回去了，一直在票雨刷？请注意。我要票雨刷，又在下雨，结果都飘到方向灯。日本加油！回机场前记得要把油加满哦。来了，这个是那个刚到的，很兴奋，刚拿到车。我们是要还车了，心情是不一样的。目的地在您的左手边。应该是从这边进去。硬啊，硬在这。到啦。然后还车是，这是还车吗？返车场所。好了。Thank you。只有我们而已啊。
中郎啊，对。找这间来自韩馆的拉面，原味拉面，这是排队最少的。韩馆原味拉面，对。我们来北海道都还没吃到拉面，今天总算吃到了，都吃海鲜，海鲜冻，吃到会惊。又要买巧克力了。好啦，那个到什么时候？应该都可以放很久。4月13。那刚刚那几个嘞？没有看，那别买啊。冰冷冻可以放1年了。这2个，看是要哪一个？这个表带比较漂亮。而且它是整只的，对啊它是只有头而已，还是买这个哦。对啊。在10几分钟就要登机了，15分钟，3点半登机，4点起飞。哦，好紧嘞，搁顺一个，嘞。搁顺一个。买无紧嘞。这一罐也卖完了。哦。但我昨天会。回家了，要回去面对现实了。回家喽，钱花完了。还没花完呢。钱花完了，要回家喽，回家赚钱喽。欢迎谢谢。哦，商务舱哎。我们是6K，应该是第2个或第3个而已。这里4、6。对。那这。哇，冷哦。就放这个枕头跟那个被子。这个是什么？这个是什么？耳机。这是耳机。